旅馆柜台上有一张绿色告示，写着“观光专业旅馆，绝不隐瞒”。安心入住，还谢绝接待居家检疫、居家隔离者，还有从疫区来的旅客，写的这么清楚明白，就是要自清，不是防疫旅馆。因为北市府不公开防疫旅馆的地点，不但引发民众疑虑，也影响台北市旅馆业者的订房率。市府的动作很快，但是它不明确、不公开、不透明，产生恐慌。之前跟市府长官也沟通过。 也取得初步的同意跟理解，也就是说，我们把旅馆呢做一个区隔，把旅役来做分离。绿色标章代表非防疫旅馆，还有红色标章代表防疫转型旅馆，要当第三方医疗检疫所，不接待一般观光客。而全台北市有600多家旅馆，目前台北市政府协助媒合的房间数约有78间，提供需检疫者自费入住。副市长黄珊珊对于工会的作为予以尊重，也强调会分流。 防疫旅馆目前为止，因为数量真的需求很大，所以他其实已经不会接散客，所以所有的散客都不用担心了。工会大家有什么意见，我们都尊重了。虽然台北市府有防疫旅馆，但还是有人不配合，让北市府开出第一张100万罚单。这是一名男子，3月9号从厦门入境，被安排到防疫旅馆14天居家检疫，但他却没有入住，最后在高雄出境前被找到，市政明确从重裁罚。 确定他没有入住，然后通报警政署，后来发现他在移民署的线上应用服务系统里面查到他在高雄的航空站准备要搭班机出境，所以目前违反规定市政明确，所以我们今天开出100万的罚单，这也是第一张100万的罚单。 这名男子目前被安置在高雄的集中检疫场所，根据北市府统计，截至3月10号为止，总共开罚70人。原视新闻综合报道。